大家好，这里是小家厨记。平时总是大鱼大肉的话肯定会很腻，偶尔来些清汤开开胃补补水还是不错的。今天就跟大家分享一下萝卜鸡蛋汤的家常做法。如果您觉得视频对您有所帮助的话，别忘了点个免费的赞和关注支持一下哟，谢谢大家。首先咱们先准备一根胡萝卜，去皮以后切成薄片，然后再切成细丝。接着再准备半根白萝卜，也切成丝。再准备一小块老姜，切成细丝。两颗小葱，切成葱花。再准备一些枸杞，放到清水中洗掉表面的灰尘或者泥沙。接下来起锅热油，油烧热以后，往锅中打入三四个鸡蛋，先把鸡蛋煎至两面金黄。咱们在煎鸡蛋的时候要把鸡蛋煎得稍微老一些。鸡蛋煎好以后直接放到案板上，随意切割成小块。接着再准备一口砂锅，先往锅中倒入一些食用油，油烧热以后放入萝卜丝和姜丝，先翻炒一会儿，把萝卜丝炒至断生。白萝卜如果直接就放到水里面煮的话，自带的芥子油没有挥发，那样在喝汤的时候会有一股闷臭闷臭的味道。如果不嫌麻烦的朋友，也可以把萝卜丝放到开水中焯一下水，炒至断生以后再放入鸡蛋，然后直接倒入一壶开水，然后盖上盖子继续炖煮8分钟。8分钟以后倒入一勺盐和鸡精调味，最后再撒入枸杞和葱花，美味继承。这样做好的萝卜鸡蛋汤，汤汁清澈，味道鲜美，营养搭配也很丰富。如果您喜欢视频的话，别忘了点个免费的赞和关注支持一下哟，谢谢大家。